嚣张的老外恶意犯规，在击倒中国选手后，竟想把中国选手活活踩死，对着头颅疯狂踩踏，直至当场暴毙。赛后在社交媒体上更是公然表态，打比赛根本不是他的目的，打死中国选手才是他的目标。然而直到他遇到了火麒麟王赛，脑袋被硬生生砸出5道口子，鲜血洒满擂台时，他才知道惹谁千万不能惹怒中国人。好，观众朋友们，欢迎收看本场比赛，这一场中国火麒麟王赛大战新西兰卑鄙恶徒伊雷的一场精彩对局。好，比赛开始了，注意看蓝方选手迷彩短裤，便是我们熟知的火麒麟王赛。这场比赛王赛带着满腔怒火，他就是来复仇的。因为上一场比赛对手将我们中国选手硬生生当场打到猝死擂台，这在国际范围之内引起了轩然大波也受到了很多全民粉丝的指责。但这个卑鄙恶徒却表示说我根本就不是抱着打比赛的目的来的我就是要打死中国选手。所以说你们骂我也没用，反正我遇到中国人我就往死里打，往死里揍。比赛规则是综合格斗规则，说简单一点就是说把对方打到服打到跪地求饶为止。你可以摔跤，你也可以打你的拳腿功夫。好，进地面了。不过此时我们看王赛处于上位，虽然说王赛的地面实力并不是很强，但是处于上位啥都好说。在上位的时候，我们可以疯狂的进行一些砸击，我们可以打对方的肋骨，打对方的狗脑袋。地面战的话，我们可以参考张伟丽，在上位的时候那真的是非常的凶残。什么情况？裁判竟然把比赛重新拉回到了站立，这个我们不太了解到底发生了什么。我并没有看到什么违规的行为新西兰的选手伊雷，他也很清楚王赛的战力水平很高，散打功力很强，干脆就不和我们打战力了。这小子还别说，还很聪明。不过此时你看他像一块刚被嚼过的口香糖，粘住了我们。其实在国际擂台在综合格斗领域，很多外国选手都不敢和我们中国选手打战力，因为中国选手一般都是散打出身。好，疯狂的砸手，好，再手打准。我们能打他的眼睛，我们绝不打他的鼻子。先打眼睛，再打鼻子，然后再砸他的门牙。别看选手都戴上了牙套，但是观众朋友们，如果认真去砸的话，牙齿是都可以砸掉的。一回合最后1分半的时间。哇，连续的重拳打得非常过瘾。可以看得很明显对方的绝对力量这一块绝对是不如王赛的，不是不如是差了很多呀。流血了，这是新西兰选手的鼻血，这还远远不够，一点点鼻血还不足以平息我们的怒火，最起码得留上个2斤3斤的，要不然对不起我们上一位中国选手好，没错，猛砸他的肋骨。肋骨是最容易打断的了，所以说王赛多打一打，我们争取呢让他的肋骨一根也别剩。
第一回合我们看最后的10秒钟，新西兰选手伊雷他的防守变得非常的不错啊，这是一个封闭式的防守。但是不着急，因为今天的比赛，观众朋友们啊，长达3个回合，每回合5分钟的时间呢，所以说这只是个开始。好，闲话少说，看下双方第2回合的精彩表现。哦，看对方，哎呦，看对方的这个眼神当中啊，已经充满恐惧了。好，比赛开始，大家不要认错，迷彩短裤的是中国火星人王赛，而红方选手便是新西兰的伊雷。在上一场比赛，他对我们中国选手下了毒手。这场比赛，王赛他是来复仇的。即便在第一回合的地面战上，伊雷吃了亏，哦呦，但是他没办法，打站立的话他更打不过，他只能来拼地面。不过本场比赛连续3次进入到地面，每一次都是王赛处于优势，他现在的情况有点危险了。王赛的拳是又重又狠啊，就像2把大锤一样。我们就把对方的脑袋想象成一半啊，一头大蒜，疯狂的捣蒜就可以了。原本这个伊雷啊，这个外国选手他是白皮肤，结果现在被王赛打成了红皮儿。第2回合时间已经过半。哎，裁判又出手了。哎，不过这一次还好，是把双方呢按照刚刚的姿势啊重新来过。对方很配合，王赛呢也不客气。哦，又开始了疯狂的捣蒜。我们今天的目的就是把对方的脑袋打成蒜泥。哦，此时王赛连拳带肘，哦，这个火力太猛了。不知道此时这个老外他有没有后悔？哦，你看这个狗血洒满了一地，不够，远远还不够。我们就想象一下，什么时候他的这个血啊接满了3个啊冰红茶的瓶子，我觉得就够了，可以保证他不死啊，而且我们还很解气。注意时间，最后的1分钟了。哦，没错，猛砸了一股。王赛开始尝试背部裸脚。哦，角度已经很深了。哇，你看对方现在的这个伤口啊，看着就很解气。不过对方呢给脸不要脸，我们降服对方，对方还不同意。哇，这个鲜血洒满了擂台。王赛再一次尝试背部的裸脚。哦，不过这个家伙非但没有投降，在下位的时候还敢来反击王赛，好漂亮，狠狠的打。
对方的脑袋现在啊已经被打成了个血葫芦。好，突发情况，比赛结束了。这个新西兰的卑鄙恶徒，他选择了投降，他的团队选择了投降。为了保住狗命，他不得不这样做。一个英气，哎，对，坐着打在帽子上。注意看，老外打输比赛后不服，竟然回头对着媒体镜头怒骂中国选手。这帮老外之所以如此愤怒，是原本已经准备好庆功宴的他们，怎么也没有想到这场比赛竟然会输给一个18岁的中国毛头小子。兴高采烈的来中国参赛，结果骂骂咧咧的走。要怪只能怪这帮老外狗眼看人低，权势，因此就被27岁的拳坛老将来自伊朗的戴瑞士当成了小孩。他甚至还以为是我们中国特意为他找了一个年轻小将做他的垫脚石，给他来刷战绩的。结果万万没有想到，这场比赛呀，该被刷的。第一回合最后10秒钟的时间，我是真的没有想到唐凯这个年轻小将啊，竟然越打越谨慎。我估计也是唐凯发现了对方的双腿出现了问题，所以说选择一个稳妥的消耗战术啊，来温水煮青蛙。好，第一局时间到。之后啊，哇，直接啊，又来，又是这样。注意看，这个手段卑鄙的老外一点都不守规矩，无视现场裁判的警告，竟3番5次的偷袭中国选手刘策。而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的刘策也束手无策，拿对手没什么办法。刘策作为我国年轻一代最出色的重磅级选手，也是中国首位世界级别双冠王。他打法干净利索，为人光明磊落，从不在擂台当中故意犯规。而这场比赛却让刘策遇到了国际拳坛上最臭名昭著的恶棍，来自荷兰的马里诺斯考滕。好，观众朋友们，这边双方的比赛已经开始了，这是一场重磅级别的综合对决。重磅级的比赛很少见了，因为中国选手我们要实事求是的讲啊，重磅选手的确不多。我们看红方选手白色拳套刘策，而蓝方选手来自荷兰的恶徒马里诺。他为何被称为拳坛恶徒？马上您就知道了。经验会更丰富。对，刚才呢，其实跟大家介绍了2位选手，现在继续来说一说。斯考滕上来之后啊，直接是连续的重击，刘策能不能扛住？这下相信观众朋友们也知道他为什么被称为拳坛恶徒了吧？短短几秒钟的时间，竟然连续2次偷袭我们中国选手。我们看现在马里诺斯考滕，他的火力很猛，明显是想趁着刘策还没有完全恢复，想一口气结束比赛。但年轻的刘策虽说经验不够丰富，但抗击打能力和身体硬件绝对够强。对，连续的上勾，击扫。这一轮的进攻是扛过去了。对，我感觉刘策应该现在还没缓过来，身体反应比较慢，还比较慢，比较迟缓。斯考滕连续上勾，直接打穿了这个防守。你看刘策人还在摇摇晃晃。上勾好的，但是斯考滕防住了。现在因为斯考滕刚才输出了非常多，所以现在是需要缓一缓。是现在是刘策的反击机会，我们来看一下他有没有。这场比赛我们可以说对手很卑鄙，但其实也是怪我们太年轻了，经验不够丰富。因为这个时候的刘策还没有拜妖刀魏睿为师，而且他还没有固定好自己的打法风格。但其实最主要的还是社会毒打吃的比较少，不知道人心险恶呀。是因为刚才的连续的重击啊，不仅是这个身体承受能力，还有一个就是运动员在场上，又是这样。我们的裁判艾迪提示斯考滕要听裁判的指令。对手的手段固然卑鄙，但刘策怎么记时不记打呀？短短1回合的时间，已经3次被对手偷袭得逞，但刘策依然是没有长记性。刘策千万要小心了，如果这样下去的话，这场比赛可能就要危险了。因为这个可能是平时习惯，裁判一说 break 就是2人分开，但是不是 stop 的话就是双方需要重开。对，所以 break 双方分开以后就可以继续打。刚才跳在空中的一个上勾。好的，又是连续的左右输出，低扫连续的低扫，连续2次砍腿。好，这边双方的比赛来到第2回合，红方刘策，而蓝方来自荷兰的马里诺斯考滕。在第1回合，对方连续3次偷袭了我们，但是裁判没有给到任何一次正儿八经的警告，也就是扣分。来看一下第2回合，刘策会不会警惕起来？
这一场比赛我依旧是看好刘策，毕竟在年龄上我们小了对方9岁，身高上也高了对方5公分。无论怎么讲啊，我们还是有着巨大的身形优势和体能优势。胜2负，其中有2次是 KO。对，因为这个来自于荷兰的这个斯考滕呢，都知道荷兰这个是世界上平均身高最高的一个国家。对，所以出大级别的选手呢是非常的多。而他肯定能找到这个很多跟他身高相仿的这种训练的伙伴啊。对，但对于刘策来说就不是那么回事了。刘策可能就很难找到跟自己身高相仿的这种训练和陪练的对手了。你看上来第2回合之后，刘策稳了一些之后，其实对手并没有能够占到太多的便宜。对于刘策来说啊，他需要多增加一些身体的晃动和脚步的移动。是，因为大级别的选手，即便你报价比较紧，我们看这个斯考特的。即便是刺拳都能打穿刘特的这个拳架，因为上一回合当中有同样情况，我们看刘策确实因为规则的问题啊，应该吃掉了很多亏。对，接下来到第2回合当中呢，双方目前看谁都没有太多的优势在。主席，裁判这个是不可以的。观众朋友们，这个荷兰恶徒啊，他真不愧是拳坛恶棍，3番5次犯规，刚刚又换了一招，用脑袋顶刘策的下巴，这是严重的犯规。尤其像头锤啊，脑袋是不可以用来攻击对手的。希望刘策的心态上不要受到影响。面对这么一个老油条啊，刘策确实显得像一个愣头青一样。我们很单纯哦，漂亮，这个上勾打得很准。那我们看。刘策要抓稳自己的进攻的节奏，这个机会要抓住，对手退了，刚刚这下有效的攻击了对手，上勾又一次，我们看有效延续第3次、第4次，有没有后手顶膝？对手还是不倒，现场的观众也发出了这个雷鸣般的加油的声音，给刘策加油，正灯漂亮。那刘策也累了，这个上勾的精准上勾。也是在慢慢下降，我们看上勾的威力也是没有了。要小心。对，这体力下降之后，你看对手还是很敏锐的，发现的击打，对袭击，连续的给刘策施以这个不断的骚扰。哇，双方因为重量级啊，这个威力都很大。再来第3个回合，现在感觉啊，胜负的天平是处在1比1的这样的情况。斯考滕的高扫。分开之后又是要打刘策，这次是机灵了，刚才有连吸，然后有缠抱，又是这样的情况。就在刚才还在夸刘策机灵和聪明了，结果没有想到又吃亏了。主要还是刘策太过于轻敌，他放下了戒备心。主要是没有想到对方竟然能够3番5次，真就是5次偷袭我们了。但是我想说的是，即便用这种手段赢了比赛，那又能如何呢？这完全是一种懦夫行为。即便是赢得了比赛，也一点都不光彩。但这场比赛确实现场的观众看见非常兴奋，一波接一波，不停的在给双方选手在加油鼓劲。对，重量级选手的对轰啊，是相当于2门重炮，2艘战列舰啊，在这个火力对轰。好的前刺。我看2个人选手的这个体能啊，都已经消耗的很大了。又是这样啊！观众朋友们，这已经是第6次这个荷兰恶徒偷袭我们了。对方的这种出招方式和手段，完全就是在规则的边缘疯狂徘徊。我们古人常说，常在河边走，哪能不湿鞋？他早晚有一天，他必会翻车。这都被对手给挡住了，又是低扫。双方啊，这个进攻的威力都下来了。是，这会儿呢，更多的要看自己的毅力，看谁咬牙坚持。对，刚才这个刘策的教练大喊“手拿高，手拿高”。对，你看他还有这种小假动作，把自己的拳往外甩一下，然后呢给你一个假动作佯攻，去影响你的视线。对，刘策啊要加把劲，因为目前看起来这个比赛的压制能力啊他还不够。对，第3回合。对手打得很油啊！对，在第3回合得点方面是斯考滕这边稍微好一些，目前看起来。好，我们注意看此时比赛还有最后30秒钟的时间。说句实话，此时刘策的情况有些堪忧啊，因为在最后的阶段，刘策又被2次偷袭，
导致整个人的状态下滑比较明显，体能下滑也比较明显。即便现在想积极的把分数打回来，但是斯考特他非常的油滑，你看，他不会给刘策任何机会。我觉得我们的裁判 idea 也是用着生命来拦开这两人。比赛结果，蓝方胜。没有想到这场比赛真把胜利判给了这个卑鄙恶徒，但还是那句话，用这种不光彩的方式赢得了比赛，那又能如何呢？为了赢不择手段，即便赢得了比赛，也不可能赢得观众的喜欢。对，哇！如果是转身后摆，哇！天哪！小虎体英华这一季神龙摆尾，已经练到了出神入化、巅峰造极的境界。这一脚下去，恐怕300胜的百胜泰国拳王脖颈估计是不保了。在小虎体英华的字典里，绝对没有退缩2字。在擂台上，从不后退，也拒绝搂抱，最喜欢在战力上和对手一较高下。可偏偏有人天堂有路他不走，地狱无门他自来。那么接下来将要登场的是一名来自泰国的老将，今年有34岁了。他的战绩是340战66负2平。2002年泰国羽量级冠军，2012年和2013年泰国伦皮尼轻量级金腰带拥有者。接下来我们有请星当。好，观众朋友们，我们注意看视频当中正在出场的拳手便是百胜泰拳王星当。作为一个百胜拳王伦皮尼的拳王，他号称是泰国有史以来最硬的男人啊，最硬的拳王。连续9场比赛踢断我们中国选手的手臂，并且当众表示我们中国选手的手臂就像筷子一样不堪一击。这场比赛，他向实力更强、水平更高的铁英华发起挑战，并且当众狂言，比赛开始那一天就是铁英华退役的那一天。踢腿曾经踢的多位泰拳手，这个无法与之对抗。这个小虎的身体状态也是保持得很好啊。没错。一上来就是低扫。新当这一边，尽管两人身高差不多，但是看得出来新当这个腿很长。而且新当的扫踢基本是无视防御的，就是很多选手在第1回合、第2回合觉得没什么问题，到第3回合手抬不起来了。他的啃腿实际掌握得很好，而且发力很充分。没错。2次，这大巧无功的这个武术性质。再来，小虎得进去啊！现在可不能生扛。刚才用前手硬扛了对手的高扫，左手的压力会非常大。好，目前第1回合已经过去了一半的时间。虽说星当是挑战者，但目前看起来啊，好像是铁英华这边打得更主动，打得更凶啊。说到泰国最硬的男人，相信很多拳迷粉丝第一个想到的是泰国铁人罗唐，他很出名。但其实观众朋友们，星当啊，正是罗唐的师傅。这是一种师承，师傅的绝活是扛揍，那弟子的绝活没错也是扛揍。但是不知道今天啊，他能否扛住我们小虎铁英华的神龙摆尾。这下中扫啊，看着都疼。对，没错。当年新当跟这个江通猜打的时候，江通猜已经踢得走不了路了。对。这边又是连续的中扫，很为小虎的这个肋部感到担心啊。对，而且我为小虎的前手，因为前手主要靠他的平勾的力量，如果手臂转身后摆，哇，天哪！什么泰国最硬的男人？观众朋友们，在铁英华面前，顶多啊是一块比较硬的饼干啊，我们踩一脚啊就碎成渣了。我们再来看一遍这一脚，神龙摆尾，干净利索，而且还是个反方向。但是观众朋友们千万不要走开，因为接下来复仇来得相当之快。蓝方曾获得2013年 SK 欧洲冠军，2014年 SK 世界冠军，2015年 WKN 欧洲冠军，2017年 WKU 世界冠军。有请光东。这是一场复仇大战，作为星当最得意的弟子，光东他立刻向铁英华发起了挑战。他是踢拳冠军、泰拳冠军，连空手道和跆拳道都拿到过冠军。他是一个实力相当强悍的站立系高手，而且抗击打能力很强，腿法也相当强悍。这场比赛可以说小虎铁英华呀是真的棋逢敌手了。好，我们注意看这边双方的比赛已经开始，注意看红方选手小虎铁英华，蓝方选手便是复仇者光东。我觉得我们连他的师傅都能打过的话，这弟子应该是不成问题了。好，我
我们看比赛一开始，小廷华的气势很足啊，因为在他的字典里只有进攻，没有撤退。田华可是 KO 过这个泰国的一休啊，KO 过邢当，还战胜过这个苏里亚斯苏克塞。这个对于泰拳手再熟悉不过，无论你采用什么样的这种泰拳的风格，对于田华来说，也许未必他能战胜你，但对于你的这个战术，他并不陌生。对。转身后摆，转身。相较于上一场比赛，这场小虎体云华的神龙摆尾杀手锏明显是提前了，这说明小虎体云华是想要速战速决，赶紧要 KO 掉对手。不过这个光东啊，他真的是不太好对付。看着体云华，我觉得他整个人的状态啊，是一个完全是往上走，是冒光的那种感觉。我不知道滕晓老师怎么想啊？我觉得体云华面对泰拳选手，我是有一种安心在里面。对。就是感觉今天这个体云华要开大，对，有可能就是会给我们带来一个很精彩比赛的一个保证。但是我们看光东的拳的力量是很好的，对，不过依然是典型的泰拳选手的风格，腰很硬，是很少做摇臂。拳法这重拳也可以的，真的是。4天王里应该拳最重的是小虎。因为他的整个爆发力和肌肉力量好像最好，还是要小心的。对方还是一个看起来非常对冷峻的重拳手，这个很可怕。对，哇，连续的转身漂亮。但是再一个，但他防守还是很稳的，很紧，报价很紧。是，果然，观众朋友们，有了相当被 KO 的前车之鉴，作为弟子的光东啊，他变得更加谨慎了，在防守上相当的缜密。可以说是密不透风啊！面对体云华一连串的进攻，他都一一防下。他不敢再过度依靠自己的抗击打能力，他不敢轻视体云华的重击。漂亮连续打斧，但对方一看面无表情啊，这是腹肌吗？我觉得他的腹肌可能是钢板，根本打不动啊。可以带来最致命的伤害啊！我觉得光东还不是那种特别典型的泰拳手啊，拳法还是有一部分依赖。打法很硬了。好，观众朋友们，这边双方的比赛来到第2个回合，看一下小虎体云华接下来的表现。一回合打得还不错，我们在分数上那绝对是遥遥领先了。毕竟这个光东呢，虽说很硬，但是你光硬不出拳，那你就是个沙包啊，和沙包没区别。哇，就是这瞬间的差距。对。毫厘之间不能有丝毫的失误一旦有一个开口放进对方一拳，那整个比赛就不一样了。对，这个比赛太硬了，看起来太过瘾了。我个人是非常喜欢看这种对轰和内线进攻的选手，各有各的好啊，各有各的不同的风格。刚刚这一脚正是小虎体云华在上一场比赛 KO 兴当的腿法。不过没有像上一场比赛那么顺利，很明显对方对体云华应该是有过研究的。光东开始拿腿去控制距离了。体云华的这种摔跤式的这种进攻，挤压着你所有的进攻距离和空间。转身后摆，哇！攻的漂亮，躲的迅速啊！是。漂亮一个正蹬，体云华这会儿慢慢的在上空，有点晃，后摆，打到了，体云华给了对方恢复过来的时间啊，是就在那一瞬间，可能1、2秒钟啊。是，说句实话，这个泰国选手光东，观众朋友们比我想象的还要硬，而且他的恢复能力很快，即便被打晕了，他可以在最快的速度、最短的时间里恢复到正常状态。好。这是读秒吗？并不是，是被体云华给压倒的漂亮飞踢。第2回合最后的30秒钟了，体云华现在依旧占据着上风。不过这么打下去的话，我有点担心体云华的体能啊。光东是把这个力量完全放在了自己的拳法上。是。两个人换拳，这个比赛看起来真刚啊！这才是男人的运动，太喜欢看这场比赛了。
好，观众朋友们，双方的比赛来到第3个回合，看一下小虎铁银华这一回合的精彩表现。现在对于光东来讲，他非常紧张，因为他现在已经是输掉了前2个回合，在这一回合，如果他想赢下铁银华，必须要 KO 我们。但铁银华不止进攻猛，我们的抗击打能力也不弱呀。转身变拳，哇，中了一个摆拳，是很重啊。正蹬踢面，对方一个扫踢，并不吃亏。后手拳，哇！全部都是拼尽全力的重击，对，这个是真好看。这两个这个重炮手的君子战是，右手摆拳近身。应该说，光东啊，也是一个这个值得敬畏的这样一个对手啊。没错，没错。只有这样的强悍的选手，才能诱出铁银华身体里的那个潜力。确实是。光东在进攻的同时，还注意着自己的防守。是。观众朋友们，这场比赛呢，我是有刻意观察小虎铁银华神龙摆尾的使用频率，和以往的比赛来讲呢，这一场比赛是最高的，但当然啊，成功率是最低的。很明显，小虎铁银华想用同样的招式 KO 着师徒俩，但是也没有想到对方竟然这么硬。比赛最后的1分钟了，好，对方也会啊，但对方的这个神龙摆尾有点班门弄斧了。其实这场比赛最令我感到惊讶的是，2名选手打到这个时候了，观众朋友们，体能竟然还如此的充沛，这简直就是2个体能怪物啊！进去，哦，这个还是很突然的。转身的后蹬，他动作连续性很好，是协调性很好。比赛时间也不多了，20秒，铁银华还能不能打一波进攻？对，看最后的这个10几秒的时间，铁银华能不能再输出一组啊？第3回合的铁银华感觉不如前2回合凶猛。整蹬，整蹬，来一波输出，后摆躲开了。哎呦，真的赏心悦目！哇，好，比赛战至最后一刻，最后1秒。可以说是棋逢敌手了。相比第1场比赛来讲，我觉得这一场比赛更为好看。虽然说没有炸裂的 KO， 但是2个人啊是从头打到尾啊。好，最终比赛结果相信没有什么悬念，对方没能实现 KO 铁银华完成复仇的行为啊，让我们恭喜铁银华完成胜利，成功狩猎。同时，非常感谢屏幕前您的收看与支持，咱们下期视频再见。